好，董事长刚才跟我们提到说，这一次这个巴黎协议的签订之所以相对过去是顺利许多，其实中国大陆跟美国这现在目前世界两大强权，他们的态度是很重要的。是。那为什么他们在这一次呢会展现出一些比较积极肯定的态度？关键点您刚才提到，他们也发现说，其实在这个生态的议题里头是有商机的，而且商机是还蛮惊人的。是。所以这些商机可以凸显在哪些面向？所谓的巴黎协定，它的目标是要追求这个世纪末，人类气候变迁所造成的影响增温。不要超过2°C。嗯，那最好1.5°C。但是呢，根据现在最新的这个联合国的统计资料来出来，然后专家的评估，195个国家，90几个国家吧。那么他们提出来的所谓的国家自主贡献，也就是我们一般讲的 NDC， 国家决定要做的这个所谓的减排的力量，纵算是用现在的方法。世纪末的增温大概难逃3.6°。哇，3.6°距离2°差距很大，更不要讲1.5°。它是等于说是它的2倍以上。对。那当然，这是一个现在目前看到的一个所谓的不够具有这个决心跟行动的这个表现。在怎么样对待这个对抗气候变迁，它不是一个口号式的这个对抗，它是必须渗透到政策。必须渗透到我们平常的生活，甚至渗透到我们的所谓的产业。嗯，那就这个来讲，其实在英国，他们是世界上最大的最早的一个国家，制定所谓的气候变迁法，来专门用一部法律来引导整个国家的所谓的低碳发展。所以英国现在他们也定出来，在2020年之前要把他们的燃煤的电厂要怎么样来下降。那我个人觉得，我们现在的新政府有提出来所谓的新能源、新石化、新科技，其中的新石化比较保留，我比较保留，因为整个我刚刚有稍微提到，其实整个根据专家的研究，只要低碳路径发展得好，其实经济的成长也会好。我们现在是不得不，台湾有98%以上的能源是靠进口，是那主力，我们的所谓的这个呢，我们的整个发电的主力是燃煤，是那这个问题，假如我们现在再不去面对它，我相信文府国小的那一张照片，我相信10年后、20年之后还是会存在。有这么一个例子可以谈，全世界有500大企业在去年9月联合国。在纽约总部召开永续发展高峰会的时候，大概有100个以上的所谓500大企业，包括脸书，包括苹果，包括这个 Google， 全部都站出来说，他们要自己寻求支持所谓的再生能源的发展。所以这些大企业都不断向云端的中心，就自己用这个再生能源来作为发电的这个方法，因为他们了解，其实用传统的这种能源反而是一个危险，是个危险。所以就企业的因应的角度来讲，其实整个全球的大企业已经走上这条路。嗯，那这样的一个启示，我相信对我们台湾的企业一样适用。美国前副总统高尔的不愿面对的真相，到现在10年的时间，所以10周年这时间点呢，高尔在最近也出来有做一些演讲。他在最近讲了这么一句话，他就说呢，其实对于目前我们面对的这些生态问题他觉得他保持的是绝对乐观的态度，而且他相信人类最终会赢得这场战争。您认同他这一句话吗？相对于这个高尔，我更想提出来，其实在1970年的时候。所谓的地球日刚开始，他们的口号就是我们只有一个地球。那这个口号经过了40几年，我相信大家已经慢慢耳熟能详。可是我们对于这个地球，我们只有一个地球这句话到底有多少内涵，我相信我们每个人都还在摸索。是。那我自己在基金会的时候是经常讲，因为我们基金会的名字叫环境品质文教基金会，英文是叫这个 Environmental Quality Protection Foundation， 那我把它称之为 EQPF， 那么现在我把它用是 Earth Qualifies Protection First。 就我们只有一个地球，地球值得我们优先来善待它。那至于怎么个优先善待法，这就是我们要透过教育，透过政策，透过法律，透过各种努力
要走的一条漫长的路，确实是一条漫长的路，而且这条路呢需要大家齐心协力携手一起走下去，大家一起努力。谢谢董事长今天来到节目当中分享的，谢谢谢谢 TVBS 提观点，我们作为提供翻转观念的内容平台，在今天我们的节目内容希望你会喜欢，我是夏佳璐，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